当然我把可以也可以，因为它是一个 Java 的那个嘛，我们可以把它导出一个价包啊。如果要导出价包很简单，就直接在这 export 就可以了，或者在project。我们在 export 的时候，把它导出成一个架文件。我导这个项目，导在我们的桌面上。这个是我最近在给别人在做一些 NDK 的一个技术指导，写了一些 demo。Speech Engine。你看这样的好处是不是？我们将来其他程序要引用的时候，我们是不是就直接把它引进来就行了？所以你看，我们也满足了我们这样的一些需求。我们刚刚说的需求的三轴线啊，三轴线，这就是满足了我们将来的第一，有利于分配，还有满足了我们的利于扩展这样的一些线。我们看一下 Fake 分了两块，一块是基本的。具体的各个命令啊，各个命令的这样的一个操作，还有一些公共的一些工具，你看到没有？一些 help 工具啊，一些命令的定义呀、什么的，我就放在这里了，是不是？这样子我们都可以去公用它，啊，这个明白吧？好，那么如果在这里我要画一下我们这个矩形，我会怎么画呢？我会这样子来画，画层次结构，最下面。是我们的 engine 又分为我们的 common engine 就是 engine 和我们的 service，最上头是我们的 operation，这一层我们没有给它分段，最上头是我们的 fake 的就界面，那么最上头我又给它分了什么呢？具体的界面，比方 portal，具体的界面。以及它的一个工具，这样两块，这是这样画出来，是不是我们也可以画出一个我们的架构图啊？对吧？那么你也可以画像 Android 的架构层次图那么漂亮。那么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，我们的矩阵有点不完整了，因为有可能它的每一层段不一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这就是我们矩阵的扩展。我刚刚的矩阵是简简单单画的，很方方正正的，对不对？那么实际上是什么呢？实际上它有可能是这样子画，也有可能怎么样画呢？也有可能段是一样的，但是层不一样，明白我的意思吧？所以取决于你自己。从我个人目前来看的习惯，一般情况下我是先纵向分，再横向分。但是有的项目本来就没那么多层次关系，你就可以先横向分，再考虑纵向。甚至于我们在这个里头还会有纵向，对不对？还会有纵向。那么你看，我们也用了个三层架构，但这三个层架构就不一样了，它不是数据库，第一层是我数据库，对吧？这一层也能称为 PL，对不对？BL 是我们的业务逻辑层，对吧？这一层也能称为我们的 PL，但这一层不是我们的 DAL，不是我们的数据访问层，这层只能称为我们的引擎层 EL。你看，我们就变化了，所以不要那么死板。好，那么所以这里头填什么内容靠你自己。那么然后呢，我们就去不断的去细化我们的这个矩阵。而且在这个矩阵过程中，我们还要考虑什么呢？逻辑和物理的之分。刚才我在画的时候，是不是逻辑是一个逻辑的层次关系，对不对？但最后把它实现到这里，是不是一个物理关系了？它会对应到具体的文件夹嘛，具体的包嘛，这个 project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怎么画呢？给大家说一下，逻辑视图我们在设计的时候。UML 中用类图的 package 关系画出，
物理视图 UML 中用 components diagram 画出，这个明白吧？所以你看我们在这一步，也就是说我们的 UML 的这个产物里面， UML 这个图设计图里面，我们是不是就应该有我们的 class diagram 和我们的 components diagram， 对吧？这样子，当然有的时候像我画的比较多了，很一目了然的， 我可能一般情况下我就不去做那个 components diagram， 但是如果下面的人要问你在分之前他们不清楚的话，还是要做出来。我为什么不做呢？是因为项目不大的时候，我直接在这个 Eclipse 把工程都建好，上到 SVN 服务器上面，也就是说我把各个工程框架都已经建好了，大家只需要在里头包里面去完善就行，明白吧？所以就不需要画这个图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进行细化框架的过程。那么细化框架就是要定义我们的公共类和我们的关联接口，我们来看一下怎么细化。就拿这里面来说，我们随便找一个吧，比方说就 engine 具体的某一个包。你看我们看到我的这种设计，我们是不是就会想到，哎，这个会不会要用到我们高尔夫23种设计模式，对不对？因为这是细化的过程，细化一直要细化到实现，对不对？而这种时候我们如果要用了，当然我们可以不用设计模式，但如果要用到设计模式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就要用到高尔夫23种设计模式那个层次的，对吧？所以这时候大家设计模式就用上了啊。当然你也可以自创设计模式或者不用设计模式。好，这首先定义了接口 Speech Engine， 哎，方法怎么搞丢了？哎呀好奇怪啊。好，然后哎，搞丢了控制部，这个备份都不完整啊。这样就看着吧啊，我讲解一下，这是接口，然后用一个类来实现它，用一个类来实现它，而且这里会有个备注，我说是什么系统的语音引擎 in Android with TTS 和 Google Voice 引擎，也就是说我在这里我用到了 Google 的 Voice 引擎来做语音识别， TTS 不是， TTS 是一个第三方的啊。然后同时实现了这个接口还不够，我还要实现一个接口叫命令分析。什么叫命令分析呢？当我说了一个中文或英文，我说拨号，这个命令你需要有一个分析的这个过程，所以我专门针对命令分析做了这样的一个接口，这个接口里头就是进行命令分析，传入这样的一个捕获的命令的字符串，然后返回命令分析结果对象。命令分析结果对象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是一类型，二数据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有点像什么？我们当时那个 internal 对象， internal 对象里头也有什么参数啊、data 呀、啊，对不对？就是这样子。而且它这里头还会什么呢？还会去有这样的一些内置对象。你看，这是我们 association 的这个关系，对不对？ association 代表什么？是不是它的内置对象这些关系？所以要有这样的一些内置的这些常量，看到没有？这几个常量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引擎支持的系统命令，四大系统命令。当然我们还有一些扩展命令，那个是什么？那是第三方命令，自定义命令，对不对？但我们这个引擎系统支持的就是这四大命令，前头加一个前缀 call， 加个前缀 start， 加个前缀 go 和 search， 看到没有？这四大命令当然还有四大类型，操作类型，这个是枚举的，拨号啊、启动啊等等等等。那么这就是他们的一个很典型的这样一个关系。那当然我们还有一个自定义，还有一个自定义的过程。好， operation 我们再看一下，哦，这就有点乱了哈，但不用晕。你看我们定义了一个操作接口，然后由不同类型的操作去实现这个接口，这其实也是很经典的一种设计。我不用一个操作去实现它，我是用各个不同的，你是拨号操作就是拨号操作，你是启动应用程序就启动应用程序，明白吧？
还有界面也是一样的，界面接口的 activity， 你看我们就在画 activity 的这个关系了，切换我这儿也有些 activity。那么如果大家有用到的话，我们是不是还要会基于我们所有的再去建一个 base activity， 对吧？我们常常也会这样子来做。这是系统服务，你看 unbound， 我们一看这个好熟悉啊 ，unbound。这儿我用了一个代理模式啊，用了一个代理模式，这我就不一一给大家讲了。那么这个过程是我们可能是也是我们最需要修炼的这个过程，但是你就谨记，这就是基于我们刚才那个矩阵细节，就矩阵的那个框架去实现什么？去实现里面的一些详细的细化的东西，细化到什么程度呢？细化我们说了，细化出来的就是把公共类和关联接口给它找出来，那些什么比较独立的那些功能性的东西，你不用把它太细化啊。你看我，所以我每一步我都说得很清楚要干什么事情，然后进行数据持久化的设计。那么数据持久化这个过程也是用我们的类图，对不对？类图细化，你看我们正在完善我们的 UML 啊。那么数据持久化设计，类图建立表关系。那么这块依赖于哪里呢？依赖于我们的需求，各位。我们之前不是有在需求的过程中会有一些对象吗？哎，这些都是设计图。我们在需求的过程中是不是有这些对象，对吧？就拿里面其中很简单的一个例子，我们有菜品对象，还有什么点客户，我们有一个客户类。有个用户，有一个点菜，有一个客户信息。点菜操作信息，点单信息。好，那么我在这里做一个设计，我来给大家说一下我们在需求过程中怎么去转化我们这些对象关系。客户与我们的菜品之间的关系是什么？与菜品本身是不是一个多对多的关系？对吧？是一个多对多的关系，我简单的就这样选了，行，多对多的这样关系。那么，按照正常情况下来说的话，他们是靠谁连接起来的？是靠点单信息，对不对？是靠点单信息，因此。实际上，我们对他们的实现是通过点单信息建立起了他们的这个多对多关系，而它与点单信息之间是一对多，他们也是一样的，也是一样的，对吧？所以，那我们一旦看到这样的一个关系，我们就会想到我们数据库表怎么设计啊？是不是乍见一张表？这建一张表，点单信息建一张表，然后呢，他们建立主外界关联，他们建立主外界关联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里既然提到这，你看我们就知道我们在做设计的时候，持久化设计。那么之前桑迪说过，持久化设计
数据库关系有七种，还记得吗？记得吗？一对一，单向和双向，对不对？一对多，单向和双向，多对一，单向和双向，多对多，单向和双向。其中一对多的双向和多对一的双向是一样的啊，是一样的。什么叫单向和双向？我先说一下，我能够根据客户信息去查到点单信息，我又能够根据点单信息的组件去查到他的客户信息，这个就叫双向。那么如果我只能根据他查到他，这就表示单向，这个能理解吧？就好像我们有的时候在实现类的时候，客户信息这个类里头它有一个什么呢？有一个不，点单信息这个类里头有一个属性叫客户信息，客户名称或叫客户 ID。 那么我们是不是就可以根据点单信息，有了点单信息这个对象实例，我就能找到它的这个客户信息，对吧？那么这个客户信息就是单纯的客户信息，那这就是一个单向。那但有的时候我们在写类的时候，数据持有化的这种类的时候 DIL 这一层，我会把客户信息里头也有一个属性叫什么呢？叫点单信息集合。因为他们是一个一对多的关系嘛，所以他在里头就一个客户，而他里头可能会有多个客户，多个客户在我们类里头属性的反应是不是应该要不就是个 list， 要不就是个 collection 集合，对不对？那么也就是说我也可以根据客户信息再去找到他点单信息，对不对？这是不是就是双向？所以大家会这样子区分啊。那么在我们数据库里面，我们怎么样来去实现这种种关系呢？我简单的说一下，一对一在数据库里头，我们怎么保证他们严格的一对一啊？一对一的这个关系严格的保证一对一。对啊，因为我们数据库需要，很多人建数据库不喜欢建约束，其实我们是应该建约束的。怎么做到呢？主键就是主主键关联，大家还没用过吧？下来试一下啊，你们用你们的建数据库工具去设一下，把两个主键和两个主键关联起来。意思也就是什么呢？就他们的主键是不是得匹配？好，一对多和多对一这个容易了，主外键关联，这个也是一样的。多对多怎么办呢？错，关系型数据库不支持直接多对多，所以转换成第三方的关系表，加上第三方关系表，实现我们的多对多，转化为一对多关系。我们关系数据库就是默认情况下，很多关系数据库不直接支持两个表的多对多关系，对吧？还有一种情况，主从表。什么叫主从表呢？这个就找个这个例子吧。我们以前打报表的时候，大家还记不记得？是不是有上头就是有主从报表这一说？好，看，
这个是员工基本信息，对不对？